哎，什么地方来？来，呀，这是你的啊，这你白习惯。这有哪么呀？哎，不带生的，对生的，玩意儿有老母吃，老母可以给你做底，不是，好吃啊，不是。看他这反应，感觉不太对劲呢。老公，你这菜呀炒的有点淡呢，放吗？你去拿点酱去。好。果然藏肉了。啊，真香啊！藏起来得会煎饼吃。啊，真香啊！你别笑。老公，这个太好吃了。爱吃老母饼还有多？行。姐妹们，我们吃的这个是榆林镇的手工金饼，它的配料里面只有小麦粉、大豆油、食用盐和水，这一大袋里面有4包。这一包呢是20张饼，回家水开之后带着包装袋上锅蒸10分钟就可以，蒸好了之后就可以像我们一样包菜吃，包什么菜都好吃，Q 弹又筋道。链接呢我就挂到了视频的下方，咱们有喜欢吃金饼的姐妹们乐意来尝一尝吗？老公，我吃饱了，然后一会儿你瞧着啊。这回终于轮到我了吧？终于找到了一口肉了。哎呦我的妈！让你天天给我吃芥末，今天我也让你尝尝金饼包芥末的味道。这家伙可够狠的呀，放了这么多。